再来看这台铁又搁出代志啊！这是一台对花莲要开去到岛南的177班次自强号，昨暗8点外的时阵经过彰化，结果呢，一电警全各扬去，所以电线落去，火车掉伫铁基路，地区所有的车帮呢是安尼延误2-3点钟遐尔久。台铁是赶紧来成立一级应变小组，昨暗11点外是来恢复西正线、单线双向的通车，也那东正线伫今仔日透早7点也已经恢复。 南下，先跟我过去等接驳车。已经是暗时10点外，彰化火车头阁有侪旅客等无车帮通坐，这是因为代替一只177路南的自强号，拜三暗时8点外经过彰化路段时，一电警发生故障，电线落伫铁基路，除了乘客伫车顶调2点外钟，所有车帮嘛拢有延前。当时我坐的那一班电联车在乌日站的时候呢。 就全车的人哦，都在电联车上面傻傻的等。大概7点多搭车，然后坐到彰化，大概8点多，已经等到现在11点了。对啊，没办法回家。看他们新闻稿是写8点41分出事的，现在都11点了，小朋友都还在外面，其实家长也会担心。 这站事故地区彰化东正线甲西正线拢无法度通车，代替成立一级应变小组，全力抢修，嘛启动公车接送旅客。先伫拜三暗时11点14分恢复西正线、单线双向通车。电车线做了一个整理，让我们的西正线可以单线通车。那我们现在目前的话是要把故障车，我们要先把它拖回到我们彰化站。 然后再陆续抢修我们的东正线。彰化东正线伫拜四透早7点嘛完成抢修，恢复山海线双向通车。代替表示，因为拜四是固定假日，拜三暗时坐车的人有比平常时多。这届事故拢总有56帮车次，8000多人受到影响。民众车帮若办45分以上的，一年内拢会当摕车票去车站办理退票。记者杨淑静彰化报道。